因为我们今天要讨论一个相当重要的议题，就是说我们是不是网军又再度出动了？原因就是我们这个真爱早教公投联署这个领衔人潘中正潘老师，他现在的这个脸书竟然变成这个样子，大家有看到吗？已限制账号，哎，已限制账号，像应该没有很多人会能有机会看得到这个已限制账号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已经没有办法在脸书上不能直播，然后而且也不能够广告了。想要请教一下苏医师，对于他们这一次潘老师的脸书事件怎么看？其实在潘老师的脸书事件之前，我们就看到这一次早教的公投因为联署非常踊跃，那政府方面就出动了非常多的网军啊，进行啊非常惨烈的一个攻击啊。那种攻击的强度，在我看来是比我当初被查水表的力道更强啊。那但是这一个攻击的力道，后来到了这个我们联署在3月12号啊，大概将近70万份。那我觉得这70万份的联署书应该是给政府非常大的压力啊，所以接下来就是针对潘老师做一些人格上的打压。那王浩宇这个前议员啊，事实上也用非常这个没有任何根据的7000万啊那个方式来做抹黑啊，那看起来是这样的一个抹黑策略好像也没有效果，所以可能在这个时候最根本的方法就是让潘老师的脸书没有办法去进行发声，可能是最彻底的一个办法啊。所以我看这是一连串的打压，都可以看出来完全都是针对潘老师，因为潘老师把整个早教保护的过程里面所有的政客说话不算话啊，然后到处乱放假消息的情况啊，一一展现，一一揭弊。那在台湾来讲，对揭弊者的方式最标准的做法就是让他没有办法发出声音。其实在之前啊，您是我们一个就是反莱猪也是非常的尽心尽力在推动这件事情的人，但您当时是不是也有遇过类似的情况，就是说可能被网军攻击，或者是无端的被很多的网友涌入去谩骂这样的情况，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吗？谢谢。对这个部分来讲，其实过去我还在医院的服务的时候，也曾经在脸书上就是把一些弊端揭发出来。那现在的政府其实非常清楚，就是你只要揭发了任何跟公共事务相关的弊端，你就必然会引来网军的攻击，这个已经是一个网路监控。那再来就是做梗图啊，做梗图把你抹黑啊，然后散发很多不实的消息啊。那因为你没有办法针对梗图一个一个的去做澄清，因为这个梗图流传到最后，你也不晓得它的来源是什么。好，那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我觉得台湾现在只要你任何对公共事务发出批判的声音，提出不同的意见，几乎都会受到待遇，而且这些声音你可以看到方向都是一致的啊，就甚至也有中央主管。所以我想稍微追查一下，应该也可以找到这次潘老师的脸书受到攻击的一个真正的司令部到底是藏在哪里。那想要请教一下您自己啊，就是如何是去应该是说消化嘛，就是我们在面对这些无端的攻击或者是不同意见的攻击，无论是潘老师或您都好，我们是怎么样子去克服，然后去坚持我们自己的理念。最后可以请苏医师帮我们分享一下，谢谢。一开始其实受到这些攻击啊，都很容易有一些情绪的反应啊。那后来我会试着还是很心平气和的去回应或者说明，但是后来发现这个是没有效果，因为他们的目的并不是要来进行讨论，他事实上只是要中断我们在脸书或其他社群软体上面的一个讨论的气氛，他们只是要把这样的情况混乱掉啊，或者是让这样的一个风向改变就好了。所以后来我采取的一个做法就是，
如果很明显的是一些假账号或者是机器人账号，基本上我就会把那些留言给隐藏或者删除啊、哦。当然，如果说他的确是有一些人身攻击，还可以找得到比较明显的 IP 的时候，可能也要截图做一些法律行动的一些准备。好、哦，那如果很明确根本就是机器人账号，我甚至就会直接把这个机器人账号就是直接在社群软体上做封锁，避免它干扰我们一个社群讨论的一个正常的进行。了解，哎，想要问一下苏医师，您认识潘老师吗？说实在的，在这次早教的行动之前，我对潘老师真的是比较不熟。那想问一下，那这一次就是潘老师跟您一样都勇敢站出来，您会觉得这个早教，就是您是怎么看待早教联署这件事情的？您也会抱持着一个支持的态度，会是您的看法？其实，在反莱猪的公投开始进行一段时间之后，我们就注意到，也同时也有一个保护早教的公投在联署。那说实在，在初期我们看到早教的联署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危险。那我非常早就是在帮忙做反莱猪的公投联署的时候，也呼吁民众一起来联署早教啊、哦。那甚至在1月20几号的时候，我们也联署了差不多100多份。可是那时候真的非常危险，因为整个连大概5-6万份都还没有达到啊、哦。那后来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到，是因为政府用很没有这个任何事实基础，而且违反比例原则，而且发动了网军啊、哦、做一种人身攻击之后，然后整个公民的反弹。所以这一次的不早教的联署能够这样子，你看这个反莱猪的公投啊、哦、是因为有组织动员，所以最后收集到100万份。可是护早教的公投，事实上都是公民的动员，包括校园里面的老师啊，跟学生的动员，还有很多的亲子的团体。那这样竟然也能够最后哈、啊，如果不是因为这个联署已经截止，我想其实最后说不定会超过100万。那我觉得这个显示的是，过去像民进党用党那个网军啊，或者用一些网络霸凌方式，想要镇压我们言论自由的情况，看起来已经引起很大的反弹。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真正的公民觉醒啊、哦。那在这一次的护早教的公投，我个人非常敬佩潘老师，我觉得他的 EQ 比我好很多，而且非常的有韧性跟有毅力啊、哦。所以看到他这一次脸书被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对待，其实我要警告一下执政当局，你们这样子只会引发更多的民怨而已。